不放过每一个小思考，让我们与问号狭路相逢。今天的元气能量卡牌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你好，我是易烊千玺。有时候你会不会发现，因为内心深处的意愿与现实环境冲突，往往不知道自己真正想要做什么。此时你需要倾听你内心的声音。电影《摇滚学校》里主人公们心中的声音就是需要被唤醒的。男主角杜威芬恩是一个热爱摇滚的青年，可是他的摇滚之路并不顺畅，他被赶出了自己的乐队，最终不得不寄宿在朋友家，连朋友也让他面对现实，放弃自己的摇滚梦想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杜威成了一所小学的代课老师。杜威发现了这些孩子的音乐天赋，于是培养他们组成一支乐队参加比赛，来实现自己的摇滚梦想。乐队在一天天变得更好，他们也逐渐认识了真实的彼此。他们从出生就被家长制定好了成长路线，只有杜威愿意倾听孩子们内心真实的声音，也只有杜威鼓励他们勇敢地表达自己。所以当他们站上舞台奋力表演的那一刻，那个深埋在心底的声音终于爆发。孩子们让家长明白，成功不仅仅是做学校里成绩优异的好学生，那个在舞台上表达真实想法的我也可以闪闪发光。台下的家长从最初的震惊到理解，直到被孩子们的表演打动，热烈鼓掌，心潮澎湃。有时候为了某个梦想，你可能会压抑一部分自我的情绪，像一张慢慢拉紧的弓，逐渐蓄满能量，在时机到来之前，心中逐渐觉醒的声音可能会让我们感受到一些压力。不过没关系，这里有一些小建议，但愿可以帮你缓解一下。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你可以拥抱大树，据说这样可以让人变得开心起来。还听说猫咪的呼噜声可以帮助减压，吃零食也可以缓解紧张情绪。以后大家觉得有压力的时候，可以尝试一下这些方法。在成长的道路上，我们有时候可能只顾着一路向前冲，忘了听一听内心的声音。静下心来，听从自己心底的声音，做自己喜欢的事，去想去的地方，成为自己想成为的人。今天先聊到这儿了，下次再见。